北京时间9月28号，为了干翻勇士，火焰整个休赛期都在疯狂准备。不光是演员补强，老大领袖哈登更以身作则，一夏天都在和众多球星苦练。明天新赛季季前赛将正式开打，而在新赛季开始的特殊时刻，哈登就再次发起表态。NBA 官网报道，哈登公开放话，火箭夺冠的时刻就在今年。不仅如此，他还准备在未来至少5年内拿很多个总冠军以及 MVP。按照哈登的说法，他会率领火箭今年就先搬勇士，而且以后都不会给五巨头翻身的机会。上赛季火箭只输给勇士一场，现在看来他是准备把总冠军长期留在火箭。随后登哥还点名提到了一位重要队友 PJ 塔克。哈登说道，我和他的配合非常好，虽然我们只联手了一个赛季，但我感觉跟他有一见如故的感觉。德安东尼说，他是联盟前五的球星，我也很认同，他就是最出色的，看得出来不仅是德帅，领袖哈登也非常喜欢塔克。虽然塔克的数据或许没那么出色，但他这样的 3D 硬汉是每支球队都梦寐以求的基石。如果按照德帅和哈登的说法，登哥联盟前五，塔克联盟前五，保罗联盟前十，火箭就有三个联盟前十巨星，而勇士只有库里和杜兰特两个，修成逆流不成问题。